花生是常见的一种食物，营养价值很高，经常被称为长寿果，具有健脾养胃、降压通便、补气养血等功效，对身体大有好处。但并不是所有人都适合吃花生，对下面这3类人很可能是催命符：一、有高脂蛋白血症的人。有这类病症的人应该少吃热量高、脂肪高的食物，而花生中含有大量的脂肪和热量，如果摄入过量，很容易加重病情，还容易导致心脑血管疾病，不利于身体健康。2、胆囊切除的人，正常情况下，我们摄入的脂肪是需要胆囊分泌胆汁进行消化的，但是胆囊切除的人没有办法分泌胆汁，而花生又含有大量脂肪，如果吃花生的话，很容易给身体造成伤害。3、有痛风的人，因为花生中含有大量脂肪，有痛风的人如果吃的话，会影响尿酸排泄，从而加重病情。所以痛风发作时最好也不要吃花生。建议大家可以用蒲公英根或者是玉米须泡水喝，能促进尿酸排泄，对预防痛风有帮助，有很大危害。很多人也是意识到了这点，所以下定决心要戒烟。其实戒烟最难熬的有3个时间段，若能卡过去，或许戒烟就算成功了。第一个，戒烟7天之后。很多烟民戒烟7天之后，由于是刚刚戒烟，会出现很多不适的症状，比如失眠、食欲不好、浑身难受等。其实这个时间段也是最难熬的，很容易让人前功尽弃。如果这时再重新吸烟，会对肺部造成更严重的伤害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忍住。第二个，戒烟3周之后。如果戒烟到了第3周，已经熬过最难熬的7天之后，这时身上不适的症状就不会很明显了，对香烟的依赖性也会逐渐消失，这时也一定要忍住，不要放弃。第3个，戒烟1年之后。熬过了上面这2个时间，戒烟1年之后，基本上也就算戒烟成功了。只要不重新吸烟，这个时候我们的肺部会慢慢的变好，对身体健康也是很有帮助的。戒烟是难熬的，所以大家最好坚持。若能熬过上面这3个时间，那么你就能成功了。戒烟的时候，大家还要注意离吸烟的人远一点。如果非常想抽烟的时候，可以找一些食物来代替，转移一下自己的注意力，这样对戒烟有帮助。经常失眠不是小事，很多人都不以为意，时间长了会给身体造成很大伤害，所以我们应该及时调理。那有什么好方法可以缓解失眠呢？不妨在睡前做一个小动作，这个动作就是敲手指，伸出我们的双手，手掌弯曲，食指指尖相对，这样有节奏的敲打，力度稍微大一些，睡前敲打3到5分钟。这样敲打手指可以疏通经络，促进血液循环。睡前做一做，能够帮你提高睡眠质量，改善失眠。而且中指指尖还是心包经的起点，这样敲打还能够保护心脏，同时还能增加热量，提高人体的御寒能力，可以说好处多多。除了这个小动作外，大家平时还要多运动，可以经常出去跑步、游泳、练瑜伽等，或者多吃一些助眠食物，能够帮你尽快的摆脱失眠的状态。为了自己的健康，大家不要再忽视失眠问题了。我们全身有很多条经络，如果经络出现堵塞，那么人就会出现很多疾病，所以疏通经络很重要。下面教大家一个简单的小动作，对拉开全身经络有帮助。这个动作就是深蹲，大家随时随地都可以做。深蹲的时候，大家要把双脚和双腿并拢，然后双手抱住膝盖，头部尽量的往下低，蹲一会儿会有酸麻胀痛的感觉，这样坚持3到5分钟。别小看这个动作，这样深蹲可以拉开全身的经络，促进血液循环，对改善便秘和肠胃功能都有很好的效果，对预防疾病有很大帮助。大家可以每天坚持做一做。对于现在的人来说，大部分都有经络不通的问题，主要是不好的饮食习惯、久坐不动、压力太大导致的。所以大家想要保持经络畅通，还要改掉日常生活中不良的习惯，这样经络通了，营养才能够补进去，身体也会更健康。好了，经络不通，百病生。那经络不通，身体会有哪些信号呢？首先是疼痛，然后还会有发冷或者是低热、麻木等问题。那该怎么疏通经络呢？下面教给大家一个小方法，就是转动2个地方。第一个，转动脚踝，
在我们脚踝这里有很多经络和穴位，转动这里可以疏通经络，促进血液循环，预防血管堵塞。那方法很简单，先将一只脚踮起脚尖，然后顺时针转动1分钟，再逆时针转动1分钟，转完再换另一只脚。方法和时间一样，每天坚持做2到3次即可。第二个，转动手腕，手腕也和脚踝一样，有很多的经络和穴位，比如内关穴、神门穴。方法也很简单，自然站立，两脚分开，与肩同宽，然后将双手向前伸直，掌心向前，顺时针转动1分钟，再逆时针转动1分钟。这个动作有空的时候就可以做。经常转动手腕可以促进气血运动，疏通全身经络，避免身体堵塞。那上面这2个动作简单易学，每天配合着做一做，经络通了，身体也健康了。是不是通畅关系着身体的健康？由于现在的人不爱运动，吃得太复杂，所以很多人会有经络堵塞的情况。那经络堵塞，身体会有哪些表现呢？身体出现疼痛。中医认为，通则不痛，痛则不通。如果身上有经络出现堵塞，那么身体某些部位就可能会出现不明原因的疼痛，所以大家要注意。身体感觉到冷，最常见的应该就是手脚冰凉了。如果出现发冷的情况，也要小心，可能是经络不通导致的。若你出现上面这2种表现，就要注意疏通经络了。下面教给大家一个小动作，帮助身体打通经络。在地上铺个瑜伽垫，跪立在上面，两腿分开和肩同宽，上半身保持挺直，双手向身体两侧伸直，然后身体向左侧弯曲。弯曲的同时，右手向左上方伸直，左手则向右下方伸展，这样用力拉伸3秒，身体再向右侧弯曲，左手向右上方伸直，右手向左下方伸展，这样反复练习2分钟。这个动作可以拉伸身上的肝经、脾经、心包经等，有很好的疏通经络、畅通气血。当说立秋后3不睡3不做，指的到底是什么？第一个，吃饱了不睡。很多人晚饭吃的比较晚，所以吃饱了就睡觉了，这样很容易给肠胃增加负担，不利于消化和吸收，不仅会引起肥胖，还会导致肠胃疾病。第二个，头发湿不睡。有的人为了早上节省时间，喜欢在晚上洗头发，洗完还没等头发干了就睡觉了，这样很容易引起头痛、感冒的情况，所以大家要注意。第三个，有心事不睡。现在很多人的压力都比较大，所以常常会带着心事入睡，这样时间长了容易影响睡眠质量，引起神经衰弱甚至抑郁的情况。3不做。第一，不吃生冷食物。立秋后天气转凉，所以应该注意保暖，少吃生冷的食物，不然容易导致寒气入侵，对健康不利。第二，用凉水洗澡。立秋后天气还没有完全冷，所以很多人还是会用凉水冲澡，这样也容易让湿气和寒气进入身体，时间长了疾病也会找上门。第三，不剧烈运动。锻炼身体虽然对身体好，但是立秋后大家尽量不要在室外做剧烈运动，要不然超出自己的运动量会给身体造成伤害。所以大家立秋后上面的这几件事，只要做好，才能够保证身体健康，让你秋冬少生病。泡脚是一种很好的养生方式，如果每天睡觉前都能坚持用热水泡泡脚，能够促进血液循环，缓解疲劳，还能够提高睡眠质量，调节内分泌，对身体可以说好处多多。但是泡脚也是有讲究的，下面的这3个误区要避免。误区1，泡脚时间长。很多人认为泡脚时间越长，养生效果越好。其实这种想法是错误的，因为泡脚时间长了，容易使双脚局部血液循环长时间的过快，对心血管健康不利。所以建议大家泡脚时间最好控制在15到20分钟内。误区2，吃完饭马上泡脚。很多人晚饭吃的比较晚，所以喜欢在吃完饭泡脚。如果吃完饭马上泡脚，会影响胃部血液的供给，很容易引起消化不良、腹胀等问题，对肠胃健康不利。所以建议大家饭后半小时以后再泡脚比较好。误区3，泡脚水温过高。很多人泡脚时不注意水温，认为水温越高越舒服。如果这样很容易烫伤脚部皮肤，使血管过度扩张，对健康也不利。所以大家泡脚时水温最好控制在50度以下。
泡脚并不是随便泡的，如果方法不对，泡了也等于白泡，而且还会给身体造成伤害。所以大家泡脚的时候要多注意，只有正确的泡脚方法才能够达到养生的效果哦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大家还有什么疑问或者是建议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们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